Hello， 爸爸，父亲节快乐。那每年我一定会给你们越来越好的生活，那也会成为你们的骄傲的。那最后，我祝全天下的母亲爸爸节快乐。Hello， 亲爱的老爸，那个在这边要跟你讲父亲节快乐。我们家有三个小孩，一二三，我是老幺最小的，是当年那个您体力太好生下来的。当年还记得您生我的时候已经是四十几岁，带我去国小上学的时候，人家都还以为你是我阿公这样子。对，你都小时候都常带我们出去玩，那自己出去玩的机会也很少。那我也希望说，现在长大了，我会希望说，在未来呢，能够多带你出去玩，多带你出国这样子。谢谢老爸。好，祝大家父亲节快乐。我亲爱的爸爸，父亲节快乐。我可以要一个香奈儿包吗？